大家好，我是阿兰，今天来野河边钓一下鱼，现在下去找个位置，然后就开钓，野河就在前面。就这条河了，现在水位下降好多啊，准备一下开钓了，这个位置还不错。带了一只四米五的手杆过来，现在先调一下漂，水位下降太多了。太阳好大，今天水还是这么深呢、啊，还有应该将近三米了。然后今天挖了一点蚯蚓过来逗诱啊，准备下开钓了。挂上一条大蚯蚓，开钓，希望有个好的收获。把抄网鱼护拿出来，游好了，拖着漂走，不黑漂不打。可能是小鱼。不小啊。好像是荷花鲤，不错不错，第一条先收起来，小是小了一点。这条有一点感觉，应该是大货。这是无鳞鱼，这条有一斤多了。
就来一条。这条大，这么久还没出水面，啊，直接溜翻了。在法律挂在下面了。好，终于上来了。这条太生猛了，拉半天不出水面，一出水面它就翻肚子了。不远，这条是荷花鲤，比较大一点，应该有将近2斤吧。不错，收获3条了。现在在河水不怎么溜了，所以水还是比较浑浊的。我们这边严重的干旱了，再不下雨的话，这里河水就会断流了。好，太阳下山不掉了，收工回去了。本来想收个抄网，看到这里有一个垃圾，把它捞起来了。还捞不起来了，好，现在我们看一下收获吧，钓了3条鱼，不是很大。2条啊，这个荷花鲤，还有一条这个我们这边叫无鳞鲤，也叫罗鲤。2条大的，一条可能有1斤多左右吧，还有一条特别小，还放生了。2条大的就收，这条就放了，回去卖黄豆。好，今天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